健康人生計劃，預防疾病由健康管理開始。健康係人生最重要嘅資產。為咗推動以預防為本嘅基層醫療服務，基層醫療署推出健康人生計劃。呢個計劃係根據實證醫學，為市民喺唔同人生階段提供全面嘅預防護理建議，協助大家建立健康生活習慣，及早發現疾病風險，真正實踐預防勝於治療，守護健康，人生不同階段嘅5大範疇。健康人生計劃包括以下5大核心領域，全方位協助市民管理健康。第一，體重管理，遠離慢性疾病源頭。超重以及肥胖係同糖尿病、高血壓、心血管疾病以及部分癌症息息相關。計劃鼓勵市民定期監測體重同腰圍，透過均衡飲食同埋恆常運動維持理想體重，從而減低疾病風險。第二，健康生活，實踐健康生活模式。健康嘅生活模式係預防疾病嘅基石，大家應該保持均衡飲食，要有充足睡眠以及規律作息，並且積極實踐少鹽少糖多運動。同時避免食煙以及過量飲酒，仲有保持良好嘅心理健康，學識疏解壓力，而且建立良好嘅社交關係，亦都係提升生活質素嘅關鍵。第三，接種疫苗，最經濟有效嘅防禦。疫苗接種係預防傳染病最有效嘅方法之一。計劃係根據唔同年齡以及風險因素，建議市民按需要接種相關疫苗，例如季節性流感疫苗、肺炎球菌疫苗等等，以降低感染重症風險，保障個人與社區健康。第四，癌症篩查，及早發現，把握治療黃金期。部分早期癌症未必有明顯嘅症狀，定期篩查係有助及早發現病變，大幅提高治療嘅成效。計劃建議合資格人士按住年齡同埋風險因素接受適當嘅篩查，例如大腸癌、子宮頸癌以及乳癌篩查，把握治療黃金期。第五，慢性疾病篩查，管理三高與乙肝。慢病共治擴大服務，涵蓋血糖、血壓、血脂以及新增嘅乙型肝炎篩查與管理。個人化健康方案，及早控制風險因素，預防慢性疾病以及併發症。一人一家庭醫生，為高風險以及合資格人士提供方便持續嘅健康跟進。善用社區資源，共建健康人生。地區康健中心作為社區基層醫療嘅重要平台，致力推廣疾病預防以及健康管理，透過健康風險評估、健康教育活動同埋跨專業協作服務，協助市民實踐健康人生計劃。健康並非一朝一夕建立，而係由每一日嘅健康選擇逐步累積而成。我哋由今日開始，善用健康人生計劃以及社區健康資源，為自己同屋企人建立更健康、更有活力嘅未來。歡迎掃描2維碼了解健康人生計劃最新資訊以及預防護理建議。